农民陆续将农产品摘来准备拍卖，但伊只冰箱是定时滚装。不过呐，详细看，一寡农产品是受到损害，店家嘛无用伫个整理当中，不敢是去看。再慢慢落雨造成淹水，或菜市啊是乱糟糟。这边都是水的，现在车子出去这边都是水的。啊，刚才菜头就是这里的，菜头就是这里的，都淹到这边来了。啊，正常都是淹到这边。农民啊，辛辛苦苦所种的迄类安尼哦。一个去浸泪哈，转第二天要拍卖也好，哈，种种，哈拢烂去哈，介绍都拢安尼个。哦，真正不遐大讲。啊，意思就是为池啊底有水安尼过来，都淹水啊。民进的里长李桂雄一站开始阁无用损失，无用到即卖，才拄到里面过向伊反映，伊造成排水不良的问题。里面推测可能是大排水沟中心空隙的关系。已经变比这个面较悬啊，安尼尔，上简单的就安尼尔，这个水沟比路面拢较悬啊，啊，所以水一定出去的。你看。这菜啦，浮起来啦！地方里面表示，为四年前开始，只要雨较大，过淹水。虽然当中水利会捌来改善过，不过效果也是无大。伊希望有其他改善的方法。伊咧讲要搞一个设施吼，要做一个水闸安尼啦吼。啊，希望讲借这机会，啊，拢总无啊，借这机会看是毋是会用来搞咱重视阮遮。我民政里也莫过安尼有淹水啦。对于这个问题，水利会直接是表示，因后日拜一会邀请自来水厂的人员先做协商，然后赶紧帮助里面解决问题。记者林欣采访报道。